北市23岁洪姓男子昨日晚间于中山区声色场所饮酒狂欢，直到凌晨才离开，驾车欲返回士林住家，不料经清晨6时许，行经通河西街2段堤外变道时，疑因酒后失控，自撞路缘后翻覆，车辆4轮朝天疯狂转圈。警方获报赶抵，所幸洪男并无受伤，但酒测值达 0.73毫克，已超过法定标准，当场依法送办。